来吧，黄河大坝跑车，启动，挂档，松手刹，走，2档，3档，40了，4档，踩油门，60，5档，哎，快速的起来速度，我们来快速的跑一下啊，加速80，对面有车啊，保持在我们的车道，不用管它。80，哎，拐弯，我们先往外贴一下，往外贴，哎，切进来，切进来。有车就不能借用对方的车道了啊！没车的情况下，比如说像现在，我们先，哎，在这边，然后往中间贴，一直保持在中间，哎，会很安全。哎，减一下速，走，继续往这儿贴。过来了，对吧？很快啊，90。走，这有一个弯，不过有3轮。今天车多呢。你看，你要是一直在内圈贴，就不好贴。看，速度很快，我已经追上了前面的几个车了。他们一开始是在我前面的。滑行。因为前面车跑不起来，哎，减速，减速，踩刹车，减速，它不动，好，接4档直接走，哎，为什么没有接5档呢？因为这个速度的话，接5档它的动力就小了，起不来速度，所以说直接接4档走，哎，继续踩油门走，前面有2个车，这个就不好超了，不好超速了。哎，安全可以超，好，踩油门超它，滑行，鸣笛提醒，因为前面这个小车减速了，刹车了，啊，现在就不好超了，因为对面来车了，接3档，走，哎，快速的超，虽然很危险，但是幸亏是用的3档。像刚才这种情况，按照正常来讲是不应该超车的。如果不是用3档，我就过不来了。3档的话，大扭矩。虽然这种开法是很费油的，所以说还是建议各位，像是在这种情况下，正常的跑个60、70，比如说就像现在，哎，是会非常的省油的。因为我们用3档的话，发动机转速都得是2000以上的转速，所以说会非常的费油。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人问我，同样的手动挡，它为什么油耗要比我高2倍？那么我一猜算就知道，它用的是3档和4档。因为很多新手朋友嘛，开5档的话，他会觉得太快，所以说呢，他就一直在用3档跑。用3档跑呢，速度是慢，但是你的平均转速都得2000转以上，就像现在，对吧？我是在3档跑，那我跑个50左右，转速就已经2000了。但是我要是用5档跑呢，转速的话也就1500转。哎，好了，下来黄河大坝，结束咱们的。